来吧，新玩具吴医生的小比例极小系列猛大帅，这个小猛子可是有点好玩的。之前他家出过极小系列的铁甲龙，那这回配套的小猛大帅，我们来看看怎么样吧。盒子包装依旧是这家的统一风格，二次元的效果画的还挺漂亮的。吴医生极小系列人物卡都是这种磨砂的质感，摸起来非常的舒坦。一张很大的开页说明书，步骤还是非常多的，毕竟它有4个形态。我们先来看第一个侠体，也是吴医生在这个系列里边的原创形态，可以把这种小的基地金刚全部团吧变成一个小方块，而且这个侠体的尺寸，它是可以跟52 Toys 的这个箱子进行互动的，规格是差不多的，刚刚好装进去。其次，猛大帅是会带很多小弟的。猛攻班房蹦蹦跳，它全部收纳在了这个侠体的形式里边，都塞到了这些缝儿里啊！哎，每个扣子还扣上以后，哎，整整齐齐的，其实挺有想法。变形，我们先把这些东西都拆出来吧。2个肩炮搁一边儿，然后这个地方拔下来，这儿再拔下来这2个红色的嘴儿。蹦蹦跳的俩胳膊，这2根是猛攻的，小班房独立插在这里边，这还有2条手臂，然后猛攻的主体，哇，拆出来这么多东西。小班房坦克上面的这个炮是可以来回的调整的，下边只是履带的刻画，并不能滚动，变形非常简单，往起一立。2个小胳膊撸起来就变完了，就这么简单。但是造型来说，萌萌的还挺可爱。然后这个双腿中间夹着一个环儿，我们把它拆出来，把这一块转一下，立起来。2个胳膊左右插在这儿，哦，也是很可爱的一辆小车，变形也很简单。当然，在 G1 的里边，这玩意儿就是插拔变形了。把胳膊拔下来，哎，左右插上，小蹦蹦跳，人形也就是藏在车底下，很可爱的一个造型。尺寸上面跟小班房是一般大的，一黑一白。猛攻是有单独的载具形态的，我们要把这个小枪拔下来。左右呢，其实需要换一下方向，因为在收纳成盒子形态下的时候啊，它这个是偏口的转轴，哎，插到小臂上，接着掏出来这2个红色的小圈口，顺这个凹槽插进去，然后再折动关节，前方这里的扣子就直接对上了，然后掏出中间的这一节核心位置，打开这里的扣子。顺着里边顶出来左右的桩子，2条腿变成了大炮，左右插合，扣起来。前方这里还有一个小方块，算是一个定位点，结合。接着手臂再插到大枪的外侧，上下2个扣子对接，这样就把猛攻变成了一个小的飞行器。挺科幻的一个载具啊，有点像小时候玩那个打蜜蜂的小飞机。虽然是一个插拔式的变形，但毕竟能把这么多的配件都融合起来，变成另外的一个形态，也算是挺有玩点的吧。人形依旧是往开拆，胳膊先卸下来，小腿儿卸下来，中间的这个核心位置，脑袋旋转180度，左右打开这一块 Z 字折叠提上来，插住。腿部连接位置顺着后边这里翻起来这个白色的插桩，然后咱们就可以掏出身体，顺着胯部的关节给它插进去。膝盖这里拧一下，胳膊90度折开这个扣子，把武器顺着小臂上摘下来，插到身体上，最后翻到背面来。刚才卸下来的这2个小武器就可以当成背包上的炮，卡在这儿。造型来说也是非常可爱的，并且可动的关节还挺丰富的，左右转腰、前踢、外扩，甚至有独立的接底关节。最后来看主体的部分，我们把它拆开，后边这里其实是有扣子连接的，把这个地方拆松掉。膝盖这里竟然是齿轮关节，
这么小的一个玩具上边，哎，能做齿轮就很好嘛。腰部这里90度折起来，两个脚尖儿翻过来，顺势咱们先把它变成基地形态吧。膝盖的位置整个打开，然后胯部这里啊要折一下，这面是正面，我们先旋转个180度，然后把这个带扣子的位置往前放，再把大腿根旋转一下，把这个关节撇开，放下来。腿里边是有2个小的挡肉片的，我们把它拉横，折叠一下。反正我看说明书上画的这么个意思啊。哎，放在这儿，再把腿上边的这个盖子打开，这侧面还有一个跑道，我们把它翻出来。上半身在变形的时候要拆开背后的这一块扣子，卸松，然后旋转往上，把这一块撸直。下边的这个扣子就收进去，这条胳膊我们转个面儿，哎，把这一层一层的楼层刻画放出来。这条胳膊往后转，转过来，我们脑袋地方需要变形一下，旋转。这里有一个滑槽，我们先往前推，推到最前方，再往侧面转一下。这个时候就让开了这一片胸甲的翻折空间，把它打开。打开的过程中，注意后面这里还有一个插扣啊，是锁这个肩膀位置的关节的。立好，然后把这一块旋转一下，让楼层刻画凸显出来。哎，脑袋再往后搁吧。脑门这一块通过双关节下压，放成现在的样子。然后拉近一点看啊，说明书这一步其实没有画，胸甲这里是可以拉出来的。我们把它抽长。然后顺着里边的关节把这个跑道折出来，这一块放平，耷拉在地上。那么好，小猛子的这个城市形态就变形完成了。别看这个玩意儿尺寸小，变完了基地竟然还是有模有样的。我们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小弟们放在这里。哦，这个感觉竟然还是挺热闹的，一盒玩具就可以搭载出来一个场景的效果。你们想一想，这个东西厉害不厉害？关键是该有的元素细节一样不少，甚至这个画风之下感觉还会特别的可爱。然后咱们再来把它变成陆地航母，脑袋这里吧继续往前滑槽滑到底，然后旋转一下，让开边缘，后边的扣子这个地方卸松，把胸叠起来，然后这一块往前折，脑袋再转回来，继续在前方的这一档上面啊。胸甲这里叠吧叠吧，团起来，缩进去。可能第一次往出抠的时候，里边会有一些水口卡着，有一些紧，使点劲儿。上半身先变成这个样子，我们来腾下半身的空间，把这些跑道叠起来，旋转，搁好。腿部这一块打直，打直之后这一块其实是有一个锁扣的，我们把它这里大腿锁上，然后顺着这个关节掰过来。裤裆下方有一个小轮子，记得拨出来90度，把这个地方旋转一下。哎，腿放过来，中间有插扣的位置锁定，放好。腿上面的这2块板子啊，说明书画着让你这样去摆放，但是我发现呢，当你横着摆过来的时候啊，根部这里刚刚好顶着一个边缘，它卡不到太底，只是搭在这里。就会露着一个缝隙，强迫症很难受的。所以呢，研究了一下，其实你可以再往上旋转，把这个板子转成竖着的，哎，就刚刚好填补了膝盖中间关节的这个缝隙。我猜这个板子的作用是这样吧，有可能是说明书我觉得画错了。那这样填下来以后就很平整了，这块也没缝隙了。腿，反正我猜这么来的，反正我就这么变，爱咋咋地，哎。轮子都调整好，这些都可以滚动的接地了。然后我们把这胳膊稍微的往出拉一点点，旋转一下，在根部这里还有一个小泡，记得90度把它抠起来，放平。这一块也是旋转一下，卡过来，中间是有一个凹槽的，起到一个定位效果。跟印象中的概念有一些偏差，不太像，反正我再
记的概念中，胳膊应该往后翻吧，对吧？然后用肩膀的这2个小刺刺泡冲前，这样的一个形式。但是呢，你往后边放，胳膊这一块就无法夹到最里边了，因为后边有一个转轴会刚刚好顶在这一块。所以呢，像这种基地金刚的3遍模式啊，看个人的喜好来吧，无所谓。咱们先按说明书，你看这样就可以夹紧它了，把肩膀能扣严实了。小轮子也是可以滚动的，可以推动这个陆地航母。太小了，一点点的这个小玩意儿，看起来竟然也霸气十足了。那最后咱们也是把它变成机器人的模式，就很简单了啊，腿部分开，转下来，记得把裆部的这个轮子收起来，腰部旋转180度，然后大腿根再旋转180度，把这面冲前，腿部这2块挡关节的板子双关节挪过来，贴在这儿，这一片腿甲盖上来，立正好，最后把脚尖儿往前一撸，上半身的变形，把这个肩泡旋转上去，肩膀里边有一个抽拉的关节，这里边是一个双关节的延展，打开它，小臂下方的盖板打开，拳头顺着这里边90度翻出来，脑门和旁边的天线通过双关节折叠，然后脖子滑槽往后锁，锁到底有葫芦锁的嘎巴一声。最后背包这里肩炮的造型要换一下，我们要把这一个扣子翻折出来，倒着插进这个扣子里。接着上方这里1段卷，2段卷翻折，再把背后的这个小楼旋转180度，放在这儿。那么好，这款小猛子的人形我们就变形完成了。造型方面来说，也真的挺可爱的 ，Q 版化的造型，而且该有的细节、涂装方面，甚至一些刻线的元素做的也是挺不错的。人形完成到头顶在9.5公分左右，到天线最高处10公分。而且这款的头雕，别看它个头小，又是一个 Q 版萌化的造型，但脑袋做的还是挺好看的。肩膀这里360度的旋转，胳膊平举，大概在40-50度，二头肌360度可以旋转，胳膊肘1段关节，曲臂也能大于90度，手腕不能动，但是4指可以打开，腰部独立的旋转，胯关节是一个球形，前踢、后踢、侧踢都没有什么阻碍，但是毕竟是球形关节啊，总觉得差那个轴关一些。大腿根部360度旋转，变形的需要，膝盖能折大于90度，而且是一个齿轮关节，在这么点的一个玩具上面做的还是挺爽的。脚尖可动，这里是左右的假接地，但毕竟这么点尺寸的玩具啊，有一点摆个造型应该也站得住。这时候咱们还可以拆下猛攻的2条腿，从小腿肚子下方这里掰出来2个插桩，再卸下猛攻背后的肩炮，顺着这个扣子插上去。就变成了猛大帅的2把大枪武器。当然，这个大枪的造型也是可选的，你可以做成尖头的，也可以把前面的这一段摘掉，变成这个粗炮口的。那么最后也是总结一下吧，做工用料方面也是秉承了无医生加极小系列的那个用料材质，整体摸起来还是挺有韧性的，涂装的细节做的还不错，人形的造型也可以。在4个形态的展现方面，3形态的还原元素做的不错，而独创的这第4个形态也能把所有的配件都完全一体收纳起来，3个小弟还都有它搭载的空间，这个是非常好玩的。虽然过程中有很多需要插拔变形的单位啊，但是从记忆遗留下来的猛大帅小弟基本上也都是插拔变形，更多的通用接口能完成插拔变形的同时，还能展现更多的交互性，这个在这一套小玩具上边展现的真的是淋漓尽致。总体来说吧，非常好玩，非常有萌点，非常有梗，非常有特色的一套小玩具，可以说比之前的铁甲龙还要更高上一个档次吧。喜欢这种可爱画风变形金刚的朋友们，还有喜欢猛大帅的朋友们，真的是不容错过的一套好玩具，而且售价方面也并不贵，总之还是挺推荐的一套小玩意儿啊。那么得嘞，这一期咱们就玩到这儿吧。